因为它很多的这个力量也被削弱，就是变成这个在这个文采啊，在文采里面，而且交给专家去攻防，这个到底好不好，其实都值得我们往进去思考。所以刚刚里面提到了很多事情呢，就是说都是可能又是一个一个的事件或一个一个什么样的一个故事，可是后来到底怎么样呢？我各位做一些简单的整理，就好多个事情，就是后来一些变化。第一个比较轰动事件，1986年智利救济工厂的毒水啊，污染农田，就在我们这边，就在我念书的时候，那个当年他们那个在门口这个围场很辛苦啊，就是那个水泥就直接把水泥车倒在门口，在旁边就是那个埋锅招牌，500多天真的不简单。可是事情后来怎么样？成功了，停工了，关厂了。但是多久之后土地变更？现在怎么样？我不是很清楚。我的了解好像那个工业用地在农地上盖的工厂的这个工厂停工之后，这个土地经过多年之后，哎，好像变成工商重点了，就搞了半天了、因为他赚了。那我们当年去挡人到底算什么？我觉得其实这必须重新去思考。我说当不说当年挡不对，而说为什么他当时污染，他提供了，他反而可以得到新的财富跟利润，这个是很荒谬的。除此之外，后来呢，这个我还了解，李长文化工呢变成台湾推动 responsible care 的一种。什么叫 responsible care？ 因为他这个化工厂，化工厂如果发生很多污染，比如说这个啊什么。什么爆炸啊，什么在或者灌什么油灌车，什么在什么高速公路什么翻了会污染那边流到河川里面，这个东西需要有人去清除去急救，对不对？很多就是化学的紧急急救。那这个事情呢，最严重的可能各位在座不是很了解，可是比较资深的一些老师可能听过，就是全球最大的公害事件，就是那个印度的那个波帕事件，整个工厂爆炸死很多人。一到现在呢，还不如就求长工了。从那个事件之后，整个全球化工产业要的东西叫做 responsible care， 你有责任的要去照顾这些如果发生意外时候的紧急救护。台湾也开始要求，对不对？可是李长荣呢，他们是里面最积极的，哎，听起来不错，对不对？他们还弄那个预备队哦，急救队什么去弄？问题是怎么样？问题是啊，为什么李长荣化工这么积极去推动，还跑来环保署说希望环保署更用力推动？后来发现怎么样？因为养一个队伍啊，还蛮贵的，所以呢，如果只有玩我家的，但是又没用到，不是太可惜了。所以我就要求政府，应该全国的所有化工厂都要推动。那其他没有办法组的这个队伍的，哎，就来跟我签约，你们出事我来帮你急救啊。所以各位听懂我的意思吗？你说化工很有生意头脑。他把这个他本来要负的责任变成一个新的商机嘛，所以我就觉得很奇怪哦，李长荣在推这个 responsible care 哦。后来呢，2011年，我在中国大陆看到李长荣化工，他变成一个这个绩优的台商啊，在中国大陆工作，而且加入了中国的第一个这个以环境为主的这个阿拉善系。阿拉善系是什么？是中国的企业家组成的一个企业的环保团体，很奇怪对不对？台湾好像还没有这个东西。结果，我们的李长荣化工的，又在这里面扮演重要角色，积极去推动，后来还让我们的一个台商担任前年的理事长。所以，我就对李长荣化工这个公司特别的好奇跟有兴趣，他在我的生命中好像出现过很多次，每次都有不同的角色出现。可是你也看到他中间的这个企业，你可以说他环保嘛，他好像也蛮环保的，对不对？又关厂。又有责任，又去当这个企业的这个环境的领袖啊，所以，是不是型革命？我觉得还有待那个，这里面有很多故事，这个茶叙的时候再说。这里面他们有些很多八卦来跟大家分享，今天没时间。好，这是李长荣化工当年的污染事件，不止李长荣，好多公司是不是都有这样的情况？大家不可以是这些追究。这个是什么？我们当时候在这边啊，带年轻人去看乐色山，这是两边在台北的那个。大汉溪就淡水河边的垃圾场，以前都是直接垃圾堆在这边直接堆的，政府堆的，这不是烂道，这是政府堆的。后来像这个变成盖掩埋场，这是在林口，然后后来变成焚化炉啊，那这个是我们当时候的一些反焚化炉的一些照片。我要谈的在反废弃物政策，一开始呢，河岸正义堆置政府做的哦，我们那个时候呢反对正义堆置，政府开始变成清运。遇到掩埋场，好，我们反掩埋场。